山沟台湾某班点钱，上面大饼赶上赶天，老公愁此一时面，一丝蔓烟。勤俭持家是客家人应景的精神，而今天呢，要来跟大家来介绍我的客家阿婆，她要跟我分享她在菜园种的西瓜哦。正所谓一寸光阴一寸金，现在就来跟浩源一起来品尝这一期一会吧。你吃饱吗？奶奶，你的脚有较好吗？老人家在爱的。老人家。小小细子吃饭。唔系啦，挨坐地啦。爱吃饭啦。你不爱吃香吗？老人家爱坐啊，爱吃香。唔会啦。哎，脚痛起来。哎，莫把土行路别踩严哦。唔会啦。唔会啊，坐地啦。慢慢的。你阿姨现在有种菜吗？有啊，种几条啊？几条啊？遐物件？花生啊。啊，菜咧？菜条菜有无？也冬瓜，冬瓜、地瓜，也咩地瓜爱拿不鱼。推种肥哦。系啊。多摊摊摊了，谢谢。摊摊。哦。你订哪一款啊？那边有啊。有啊。连做啥块嘞？你看那菜多。哈哈哈。啊，冬瓜、黄腐啊，都有得香。冬瓜爱菜早。那无啦，俺太早滴啦。食食嘞。哎呀，啊太早唔好食。我食早就较清甜吼。嗯。太早无嘛较滴吼。无嘛，按多。这个清甜啦，对不对？错啦。你打开来去看下来。哪边？那边。西瓜。哦。来，该怎个呀？哎呀。好，他还是种的西瓜。是我阿婆的那个开心农场，是南瓜吧？真的耶，好酷啊！你还有啥时间有种半年状况吗？有种了啊！啊，有啊！种了，那有那个产品呀。冇搞你讲，你讲。冇啊，其实就搞啊，就讲要买做些，要买做些。搞你做些。嗯。种田。嗯。你有看过你本人啊？不晓得啦。你本人公放你唱的什么？唱什么？照相啊。哎呀，帮你照相啊。嗯。麻烦嘞。你害羞？看你眼睛这边怎么了？不舒服？不舒服啊，就模糊啊。我讲你诶，莫煮啊。莫煮啊，我打唔开。看得到吗？看，瀑布。没动清楚。快掉了，老了用啊。老了没有用。不会啦，你可以教我做那个啊，铁锈板啊，红菇粿啊。做红菇粿不多啊。超贵啊！你可以教我。教你你做什么？没有。我找到这拜拜耶。这拜拜。老人。不会啦。太坏了！不同会有不同的年纪的那个美，好不好？好吗？下午有救了，救了是吧？这个应该西瓜吧？我想要吃这一颗，这是西瓜吧？可是我觉得纹路很不一样，结果劈开是冬瓜，怎么办？都白色的，那是冬瓜。认真的应该是西瓜，该怎个西瓜错吗？这黄腐啊？这西瓜吗？没啊，黄腐啊。这不是啊、哦？嗯。这不是西瓜啊、哦？嗯。天啊，这冬瓜、哦。冬瓜。哈哈哈哈哈！还笑我？对啊，还是我妈把西瓜全部带走。这不是西瓜？那这个吗？还是是这个？不要打这个吧。可是我觉得是冬瓜哎、欸，我就要打开给我妈。她一定把西瓜都带走，拿两颗都是冬瓜，是有西瓜这种纹路的啦。喂，阿婆这边是不是有西瓜？还是你们把西瓜全部带走了？全部冬瓜。她说她有种西瓜，西瓜被你们带回去了，是不是？所以她这边都没有西瓜。那是阿婆整我。她说有西瓜，就那都冬瓜。搞笑。好，没有西瓜。那个小的冬瓜，那白白的那个冬瓜。没有西瓜、啊，
真正袂记你诶。煮饭啦，食迄安怎？不会饿啦。吃老婆。唔卖，啊，看你就好啊。嗯。做对冇？做对。老诶，那要来看。我一月过年再回来看你，好不好？管我。你吃饭，你不要那边。我不会饿啦，真的啦。好了，好啦，好啦，再会咯，不要太想我啊。啊，保证啊。啊，你要放我一下。你妈妈讲的，叫我要回来。对啊。啊，几时？啊。啊，不知道。我昨天本来回来，太远了。你妈妈也。也有人讲，嗯，有啊。那个西瓜的，要一个冬瓜也黄胡呀，嗯，那南瓜，对不对？就好啊。好啊。那好吃啊。好啊，啊你保重啊，啊不要太想我啊，好啊，你要抱我一下啊，啊。拍电话给你哦。拜拜。他明天超想我的。